咳嗽老症头，多久不管就成癌。你在咳嗽之前，你的喉咙会很刺。我1年多之后，我受不了去看医生，他说有没有可能是你的胃食道逆流？胃食道逆流会慢性食道发炎，你也灰球性会不舒服。可是胃食道发炎久了之后会变成食道癌，因为你反复的发炎会造成食道黏膜的变性。所以基本上它一直变性当中，其实久了当中就是会变成食道。今天晚间8点，请你跟我这样过，东森超市33频道。